这是寒阴山庄的厕所，样子规划的还不错。然后，伊即卖是有迄个规定，两登山鞋是要放伊的鞋架，然后穿拖鞋只能在屋内或者这个木地板，那石头那个部分就不能穿。那整个排雨。里面的地方，那个吃东西的地方在这里。这个鞋柜，然后照方号，不是方。然后衣服，湿的衣服是要放这里，这些衣橱，哦，不能掉房间里面。干燥室。然后玉山就是从这里开始走啊，这里过去就是了。这里上去 2.2 公里，至少要两个小时。现在下午3点，2016年11月26日，礼拜六，抽到这一天是很难得。当然，这个时间大概3000个人在抽。